我们是一方封口机，一方一直主打的产品就是饮料封口机。针对于饮料门市的相关机械，我们今年有做其他的展览。这次我们一方呢推出了这个新一代的智能调酒机，上面可以放12种不同的酒类、糖浆还有果汁，透过扫码还有点荧幕的方式呢，可以出各式各样的调酒跟口味。那我们这边有调出5款各式各样不同的调酒，满足客户在不同场景上的需求。我们是生育工业，我们是专门制造连续式封口机、给袋式包装机。给袋式包装机我们有3公位、4公位、5公位，包含线上开夹链袋功能，可做抽气功能，也可以在线上做打印的任何资料。希望有各方面包装需求的部分都可以来做洽询。华博企业股份有限公司在2026年台北包装展为各位带来绿色环保包材。欧盟及每家食品大厂纷纷选择绿色环保包装作为下一个重要的课题，又以全回收单一材质作为其中最重要的议题。华博引进台湾首台日本制单一材质专用自带机，同时搭配的厂内的日本印刷机及日本的贴合机，带来最不一样的绿色环保包材选择。我们是川景经纪有限公司，专注于自动化贴标设备，于贴标领域已有50年之经验。多年的经验，帮客户做客制化的整合，从产品的入料、标签资讯列印、自动贴标、产品贴标位置量测检查，或是印刷检查，直到完成自动收料，协助客户提升生产效益，降低人力成本，创造最大的设备效益。我们是远方源企业股份有限公司，是台湾在地的封口机、真空封口机制造商。WVN 系列桌上型外抽真空封口机为远方源的主力产品之一。外抽式设计可以更弹性地处理不同大小的产品，可一次多包同时进行。全机不锈钢机身，具备稳定的抽真空封口效果，良好的封口品质，可应用于咖啡豆、茶叶、坚果、食品、宠物食品、五金零件以及各类干式产品包装。我们是冠宇机械，专业生产3次元筛粉浆液过滤机、强力除铁器。很多客人跟我们反映，最怕遇到筛网堵塞和原料静电问题，导致产能上不去。为了解决这个痛点，我们特别由欧洲原装进口超音波系统来搭配我们的震动筛，利用超音波系统瞬间就能解决粉末假性结块、静电团聚问题。专业解决方案就找冠宇机械。里杯包装此次展出的设备，主要以 PDP 泡壳包装线搭配了 AI 视觉手臂及自动装盒的一个包装作业，另外结合了电子数码监控 High Level 的系统整合。PDP 药力瑕疵采用 CCD 辨识检测进行不停机在线剔除，手臂采结合 AI 视觉辨识追踪定位放料。
综合机结构则采全视子参数调整定位设定，让调机作业更有效率。